这里的房呢都是我们兄弟的，就是二哥、大哥、三哥的。这里就是二哥的，这里就是我的了。这是我生大的那个儿子的时候自己做的，是2005年的时候。你看现在还没有装修呢，几间还没装修。他们，我哥他们的都装修了，就差我的了。哎呀，我也很少在家里住。大家说装不装修呢？如果装修的话呢，又要花费几万块钱，七八万可能要。二楼哦，也可能也要不了那么多。爸爸，跑不了是吗？那好。这里怎么的？绿方。现在呢就是差这个门，窗已经装好了，就差门还有地面的，还有这个还要劈烫一下那就行了，其他的都无所谓。这个房间装好也挺漂亮的，够宽了，看这宽度，宽度挺宽的。这边两个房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，就三个房了。这窗呢，全部都装了。有蜂蜜怎么开？要好啊，等下那蜜蜂会蛰你，痛你啊！看到没有？这里有，这里有蜜蜂。这些木门呢，很久以前的啦。再看一下。贴得很漂亮哦。怎么还不上去？上啊，马上上。上了啊，在这里上。提笔在画西游，真外青山楼外楼，多少次再回眸。这就是楼顶的风光。我们的兄弟呢，就是团结的，大家一起起，就四兄弟一起起这间房子，然后呢，就每人一个角。那是什么？那是空调。是我哥的。我这间呢就是我爸爸做的。我爸爸做的这间呢已经好多年了。1、2、3、4。四兄弟嘛，然后就一个人一间房下来。这间就是厨房了。这间厨房也是1、2、3、4，也是四个房。但是这间两间都是有框架的。之前有框架的也是很好的一个楼房，因为呢有框架呢它比较结实，就是地震它也不会影响。这方面有拆吗？拆吗？不能拆，有毒的。为什么？不要吃完。今天我们也是煮米粉吧，是这样子吧。表妹来了，小凤的表妹来，煮米粉，大家过来都是煮米粉。你好意思吗？表妹来煮米粉，煮光哥要挨揍啊。泡米粉之前呢，我们首先用水泡一下，然后等下捞起来就可以了。叫亲家娘，他的孙子才叫亲家婆。应该叫亲家吧。牛哥，去抓个鸡来杀，抓个鸡，抓来。啊？抓不到啊？有贝贝洗呀。这边这边没有，这边。上去抓那几个没有，快点，快跑。抓来。多少人就放多少家吧，八家人。我都留一个号给我。这个就是圆竹，就是圆的。圆的肯定好吃啦，扁的也好吃啊，两种都好吃。你想抓哪一只？抓这只。这只抓不了的，这只跑得很快的，不要抓了。嗯，这样抓。抓你是上去抓嘞，你这么厉害。抓完。跑得比你还快，怎么抓？怎么抓？
重的来打下来了。牛哥下来，帮拿个柴下来。哎，我爸爸去摘菜了。哎呀，辛苦了你看。哎，小凤，你表妹好漂亮哦！那肯定啦，个子又高，嗯，长得又可爱，笑起来很甜呐、啊。表妹直播吗？直播啊。什么时候直播的？一般白天、下午啊都会直播。要找表妹就来。我要跟她连麦哦。你呀、啊。菜刀呢？哎呀。我爱你几枪呀？是吧？哎呀，好像啊，哎呦，一个印子刻出来一样。我们要多点时间回我们父母的身边看看，找点时间，找点空闲，带着孩子常回家看看。哎呀，妈妈开心的合不上嘴了。着的着的很容易着的，这种棍子很容易着的。这种是什么棍子啊？这种竹很容易着的。你看一下，是不是很容易着？咦，真的着了不？哦，谢谢我家，谢谢我家。谢谢我家。可以呀、啊，啊，你看，就是这样子砍柴的，知道吗？一、二、三，好难砍这个柴。哎呀，哎，这么好。啊，我那条斧马摔。那个就感谢。哎呀，此时侯一平已经工作了。不要跑那么好。每一台学徒设备都在走动，没有坐下休息过。这灶呢，好就是好，就是烧柴呢是比较多。你看一下，全部的柴都放进去了。它倒还不是很大火。新动能恢复较快，三月份高温，当河川一些希望高温的管理人员，哦，给你看，拿了。嗯，自己往河川包。